诺曼底海滩，世界反法西斯战争的那硝烟，遍布了大半个地球。善良的人们，为了保家卫国，前赴后继，英勇战斗，超过6000万个鲜活的生命，倒在了战火之中。他们用鲜血。 染红了一面面飘扬的旗帜，他们用身躯筑成了一座座顶天立地的丰碑。